哎呀，这波兰的国旗飘飘啊，红白。有一部世界名著叫做《红与黑》，它这是红与白，不知道啥意思啊，有点像日本的那个感觉啊，太阳旗。这面就是波兰的这个老城了，嗯。这个就是老城吧，应该。还没到吗？还没有到，前面是老城啊。